要来跟大家报一个好康的消息，我们113年的电脑补助啊，要开始开跑了。社会局长姚淑文亲自拍摄影片，介绍113年度数位培力义不容辞电脑补助方案。社会局自民国92年起，结合民间企业办理电脑补助计划，今年已经迈入第22年，截至112年底止，累计超过17000户弱势家庭受惠。而今年除了持续补助1520户，更提高补助金额，满足家户购买更符合需求的电脑。我们非常感谢顺发电脑公司，他们今年一样的在给我们持续的提供相关的一个支持跟这个努力。好，那今年的话我们社会局的话特别加码，因为我想随着这个消费者这个物价指数的一个升高，那我们也从原来的13000，那我们今年的补助会调高到14000，那中低收入户的话也从原来的9000提高到10000块。其实今年呢比较不一样，就是今年有一个议题叫 AI 很火嘛。好，那很多的 AI 的程式软体其实已经被广泛运用，那已经有很大比例的学生，那从国中甚至是国小，好，都已经在做报告做作业都需要使用这些 AI 软体。那其实最近我们的微软，然后还有我们处理器的制造商 Intel 也都共同去定义，一台 AI 电脑它到底需要什么样的规格、什么样的条件、什么样的配备。好，那所以重点就是，其实电脑设备是很重要的，它是一个我们跟时代跟趋势接轨不可或缺的一个工具。后来我是因为知道有这个社会局的电脑补助方案可以申请，我就试着帮他做申请，他也很高兴，在很幸运的在112年抽中了。买了电脑之后，我们有做了升级，真的也让我们减轻很多很多的负担。他很开心，他在课业上能够如实把功课做完，在学习上的不足，像 早几年的疫情，他可以在学习上的不足，然后可以上网去找寻一些资料。曾经申请电脑补助的家户肖小姐特别录制影片分享心得，表示电脑补助弥补了小孩学习上的不足。台北市副秘书长林哲宏表示，市政府致力减少特定族群的数位机会差异，也期待未来有更多的民间企业共同投入。好，那今年刚才我们局长谈到，我们物价指数比较高，对不对？我们就从低收入从13000提升到14000，然后呢，中低收入户呢，从这个9000块提升到10000块哈，我们希望说能够协助更多的一个弱势团体，能够来缩短它数位落差，增加它的竞争力的哈。因为资讯是一个大家目前大家觉得都很平常，但是对经济弱势人要买一个部电脑确实有困难。那刚好借用这样的一个蛮有意义的公益的一个补助，我相信数位落差相信会缩短，而且竞争力会更强，这是蛮有意义的活动。我也感也真的很荣幸能够参与这样的活动。另外，社会局也持续推出资产累积的脱贫方案，帮助弱势家庭的青少年脱离贫穷。我想弱势家庭的孩子确实在这一块上我们尽量能够提供相关的一个协助跟这个鼓励。好，那脱贫方案的部分上来讲的话，我们针对高中生跟大学生也有一项的一个支持方案，那我们会提供相关的课程，包含生涯规划或是相关的一些心理一个课程，来协助他们在整个心理建设的部分。那另外的话很实质的就是，如果他们每个月好的一个存款，那我们会按照他的存款来提供这个加倍的一个协助存款。例如第一年的时候他们存1000块，我们会来协助他加这个补助500块。好，但是因为今年已经进入到第3年了，如果从一开始到现在的话他每个月存3000，那社会局这边就会帮他存款4500。好，那我们希望当他能够累积一段时间之后，这样的存款可以成为他未来离开学校的时候很重要的一桶金。弱势家户电脑补助计划从5月1日至5月15日开放家户线上登记申请，使用手机扫描 QR code 或进入申请网址填写表单即可完成申请。社会局将于5月20日透过电脑系统抽签后进行审核，并于月底公告受补助名单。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